男生女生向前冲。本期视频中，我邀请了5名玩家进行第1期初赛，每人拥有5次机会，如果1次通关则获得奖金，晋级则是5次机会中关卡领先者晋级，决赛冠军将获得1台电脑整机。本期为初赛第1期，要报名的可以私信 UP 主。你好，这位选手。你来自哪里？我来自瓦伦特大陆。你为什么要来参加我们的节目？因为你叫我来啊。你有自信吗？没有。你有自信拿到决赛的电脑或者拿到今天的50元奖金吗？没有。好，这位选手，我数3、2、1，你可以开始了。OK。这玩意儿有惯性啊！这位选手非常的机智，这位选手直接倒在第7关倒了2次。好，这位选手占下了哈利路亚大旋风。好，这位选手成功进入第2关，这个粘液轮盘。好的，第2关最主要的难度就在这个粘液轮盘里。好，他已经失去了3次机会，看看后续他会怎么选择呢？然后这位选手选择了径直冲刺。好的，他为自己留下了一丝操作的空间。好，成功。好，又失败了，他还剩下最后1次机会，他要怎么抉择呢？咱们来看一看啊。OK， 这个选手选择了复活。好，他开始了最后1次冲关。好，他成功了，难道说难道？好的，恭喜这位选手通过了这个第2关，获得了我们的足力健老人鞋1双啊！我来了，可以开麦了。你好，这位选手，你来自哪里？地球。你为什么要来参加我们这档节目？因为好玩。可以。那么为什么？那你有信心拿到咱们的奖金或者咱们的最终决赛冠军吗？好的，那我们就要开始了。你有什么才艺要展示一下的吗？没有。OK， 这位选手雷厉风行，直接通过。好，这位选手非常的英勇啊。OK， 他马上要进入了第2关的难点。好，他没有通过这个粘液轮盘，还是非常有难度的。看看之后他会选择怎么操作呢？好，这位选手还是找准机会，踏上第1个红色轮盘。他马上要进行第2次跳跃。好，差一点，很可惜。这个粘液并没有粘住他呀。那么看一下第3次他会作何选择呢？好，他冲关了。好，跳又失败了。那么第4次他会怎么样呢？ Go go go。 OK， 他选择了偷鸡一波，可以啊，选择了偷鸡一波。那么木良选手也是非常的这个英勇啊。这一次冲关好，失败了，他还有最后1次机会，最后一次机会，他能否成功晋级呢？好，他再次选择了毫不犹豫的冲关。OK， 成功的冲关。OK， 成功的冲关。OK， 成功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忘记开麦了。你好。你好，你来自哪里？我来自哪家军，太哪了，我操！你为什么要来参加我们这档节目呢？前世我是赋能哥，但是卡键了，鼠标掉线了，没反应，按了没出啊，所以我需要一台
需要一台更好的电脑来助力我登上赋能哥之位。也你想听说我的复仇故事吗？也就是说你对这个冠军很有信心啊，那就开始吧。OK， 第一关，这位选手的打法十分的保守啊，他马上要登上哈利路亚大转盘了。好，哈利路亚大转盘失败了，很可惜，看看他第3次做什么选择。好，来到了第3次，好，连蹲几下，也不知道在进行什么神秘的仪式。好，依旧毫不犹豫，好冲关，好又蹲了几下，又不知道在干什么，然后又成功的跳了下去。还有第3次机会，他会怎么样呢？难道这位选手要突破极限卡的第1关了吗？OK， 第4次机会，这位选手也非常可惜，径直掉了下去啊！没有关系，咱们还有这个最后一次机会啊！咱们会做何选择呢 ？OK， 冲，跳，再跳，好，他一直在转，好，一直在转，好，下一位选手。天降正义！我操！你来自哪里？我来自亚洲大陆。你可以自我介绍一下。我自我介绍，大家好，我是烛光。在去年某一天，瑞米给我打了个电话，让我25年的时候来给他的一个那个男生女生向前冲的节目来捧场，我就过来了。对的，你过来了吗？好的，可以。那么你有信心拿到咱们这一期的第1名，或者拿到咱们这一个季度这个赛季？那我觉得应该是能拿到第1名的，毕竟我不可能第1关都过不去，你知道吗？行，那就开始吧。好，这位选手直接选择冲刺，好，直接掉下去了，毫不犹豫。OK， 这位选手看来挺爱听草东的呀，直接跳进染缸了，哥们儿。然后直接一个回手拉，然后跳，再跳，然后进入哈利路亚大转盘，好，成功掉了下去。这是第3次机会，他会做什么选择呢？直接走，再走，好，又掉下去了。第4次机会，来吧，走，再走 ，OK， 又掉下去了。那么再请下一位选手。不是，没有，你还有1次机会。来 ，OK， 持续冲刺，进入这个好的，持续冲刺，进入这个好的，持续冲刺，进入这个好的。OK， 你好，你好，做个自我介绍吧。我是苏冉。你来自哪里？我来自航天基地。那你为什么要参加我们这节目呢？因为航天基地没有懦夫。行，那你有信心吗？没有，你说这么大声。那咱开始。OK。对呀。好的，他毫不犹豫，转身就跳了下去。好，那么看第2次机会。好，这位很成功啊。好，继续。好，好，掉了下去。第3次机会没有关系，每一次都在进步啊，这位选手。第1关这个旋转转盘似乎有点难啊，不过没有关系，我相信各位选手。可以出发了，各位选手。
OK， 又失败了。那么咱看第3次机会。没事，每一次都进步一格，迟早能到第2关的。OK， 第4次机会，走，再走，可以接着出发。哎，对，再出发。OK， 跳上去。OK， 没有成功。不过不要担心，咱们接下来还有啊，咱们最后一次机会，如何呢？看着如何呢？来走，好，不行，再走，来还是不行，再走，来还是不行，来再走 ，OK， 走啊，失败，来还是不行，再走，来还是不行，来再走 ，OK， 走啊，失败，来还是不行，再走，来还是不行，来再走 ，OK， 走啊，失败。那么本期节目过了，就是最高纪录是第2关，但是有2位选手成功晋级呢。那么这2位选手都是谁呢？这2位选手晋级的2位选手出来一下呢？木良晋级了是吗？还有谁？王建华晋级了，行，2位选手，恭喜2位，恭喜2位。我都说了，主角就是最后登场的。恭喜2位成功通过第2关，然后晋级了。然后恭喜你们分别获得了一双福利界老人鞋啊。然后，那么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